在上个世纪80、90年代的时候，有一部长篇小说非常火爆，就是非常热销，就是叫《平凡的世界》。而这个《平凡的世界》在2015年拍成电视剧之后，也是非常火爆。很多人看过这部电视剧呢，都看得稀里哗啦，就是很感人。《平凡的世界》中有很多场景，我们前段时间看了双水村，而今天走的这个地方呢，是叫做高家铺古城，也叫高家堡，这个说法不一样。就是当时电视剧中延禧县的那个地方，就是孙尚安经常来县城，就是在这个地方拍摄的。今天就来看一看这个古镇。这个古镇呢，不光是拍《平凡的世界》中存在，其实在大概600年前已经有这个古镇了。大家好，我是秋平，我现在陕西神木，这里是一个古堡，一个古镇啊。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当时很多平凡世界里面的场景啊，是在这里拍摄的。这个高家铺古城始建于明朝正统年间，是什么时候呢？就是大明战神朱祁镇的时候。这个朱祁镇就很多人都是非常熟悉了，后面发生了土木堡之变，就是他造成的。这个高家堡古城是神木县乃至整个陕北地区保存比较完好的一座明代城堡，它距离明长城大概有5公里，它是属于在明长城的南边。最早的时候，这个古城是夯筑土城，因为在当时明朝很多时候北方的长城都是属于夯土结构的，它这个城也是一样的，因为等于属于边境一样的。后面在明朝万历36年就用墙砖重新包切，就是用砖把它弄好了。这个高家铺古镇建成之后已经有600年的历史，可能以前很多人不知道，都是因为《平凡的世界》知道这个地方。其实高家铺自古以来呢，即为商贸集散重镇，北通河套地区，南接河通，就是来往的物资商人是非常多的，人称汉码头，我们经常用水码头，就证明这个地方当年商路的繁华。当地的民众呢，农业和商业并举，比较善于营生谋生。古时候都说啊，若要富，买卖在张户。明清至民国的时期，这个地方呢，大部分以盐碱、皮毛、铜制铁具、茶叶这些为重。明末清初的那个盐碱业啊，极度兴盛，也就等于说啊，在这个地方，陕西、内蒙古、山西，可能甘肃很多商路往来都集中到这个镇，就相当于我们现在是一个地方的中转城市一样的一个核心地带。有16家盐行半座城之说，这边的盐行太多。当时呢，有记载说，这个地方的年营业额啊，就是年检皮毛生意啊，大概有60多万银币之巨，这个是非常庞大的数字了。当时呢，各地的边商在此采购茶烟、布匹、日用百货，然后贩卖在蒙古各旗贩卖，这里离蒙古很近，数量之大难以估计。据旁边的一些古庙啊，因为这里还有一些石窟，还有一些寺庙所记载呢，明清在这个地方各个的那个商市，就是我们说的商铺的名字啊，有100余家，当铺4家，钱庄1家。当时清末有一个商人呢，已经开始发行银票，名叫帖子。还有呢，在这个地方首先开了陕西化工企业的先河。所以说这个地方当年明清的时候，是一个我们说的相当于我们说的小北京、小香港这样的说法，因为是按照现在的说法。从历史资料来看，在明清的时候，这个地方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后面随着我们说的改革开放，各方面经济发展，那这个镇呢就慢慢的荒废了，因为经济中心、商贸中心可能就变化了。后面就慢慢的我们说的变成一个普通的古镇。然后到了2015年，当时《平凡的世界》那部电视剧大火之后，很多人又重新知道了这个地方，所以就会来这个地方看一看，能够寻找到那个时候的一些场景，特别是里面有很多70、80年代的建筑风格，等于是能够穿越到上个世纪70、80年代一样的。我们现在就进去看看。中信楼，三清大帝中信楼，这个应该也是属于我们说东大门，它这里属于
东大街这边。一看到这些字，是不是很有年代感，对不对？这个现在的肯定不会用这种的，都是那个时期的风采。已经进来了，进来这个古堡。看过《平凡的世界》大家没有？我只看了一点点，没看完。但是看的时候啊，很有感触。你想，我们一般看电视都不流泪，我看了都流泪了。电视剧那个时候，这里是非常热闹的，就是说元溪县嘛。因为当时元溪是故事中的一个县城，农业的根本出路在于机械化，因为人工不管是做什么，都相对来讲的话都赶不上机械化。这个很明显，我们在重庆有个盐场古镇，以前的话制盐属于说人工就比较慢，但是呢，在古代是非常发达。后来70、80年代工业化制盐，那个地方就荒废了。那这个古镇高家堡也是一样的，也可以叫高家铺啊。高家铺以前也是我们说的陕、蒙、晋、甘的一个要道，就是商业要道。但是因为我们说的各方面的经济的发展，那这里从上个世纪80年代左右开始，也就慢慢废弃了。这个就是那时候拍电视留下的场景，延安供销社。为什么会说到延安？因为它的故事就是发生在延安的。一看到这些房子啊，仿佛就走入70、80年代，因为只有那个时候的房子才是这样子的，对不对？像现在的房子不可能是这样的，70、80年代、80、90年代，很有时代感的。这个一般都是在一些古城、古镇，还有古老的那建筑区才有。这小吃很多。这个就是当时的留下来的，看到没有？元溪县文化馆，当时就是元溪县嘛，因为这个地方取景是叫元溪县。元溪县副食公司。这个就是田福堂当时上班的地方，农机站。国营东风照相馆，元溪县客运站，就当时他们来县城，可能就是坐车就在这个地方。这当然电视里面是这么演的，因为他把一个高家堡啊变成一个县的那个场景，其实也可以说，因为那个时候有些地方的县城不是太大，它这个高家堡是挺大的，就可以变成一个县城了。书籍是人类思维的宝库，工业学大庆，艰苦奋斗，自力更生，元溪县供销社。这个地方就是秀莲，还有孙少安。那可能好像是孙少安带秀莲来产检的，就是来县城产检，好像是这样的。那后面有一个国营饭店，然后我们能够看到在哪里，现在去看看，就是这个地方，国营饭店。当时呢，可能是这个元溪县那个我们说的最大的饭店，还有呢，这里是一个车站，去哪里都是在这里坐车。这里有一幅巨大的毛主席的画像。这个是元溪县邮电局。
所以整个这个地方呢，还保留当时平凡的世界很多的素材。给大家看看一个很好玩的东西，R8自行车。我们说80年代、90年代结婚的时候3大件：自行车、电视机、缝纫机。那说的自行车就是这个R8的自行车，我骑过，估计现在很多人没骑过这种自行车，太古老了。这个古镇整体我们就看完了，其实里面有很多关于平凡的世界的一些东西。这个世界啊是很平凡的，没有无所畏惧的勇士，也没有说力挽狂澜的英雄。大家的话只是过着最平凡不过的生活。其实我们每个人日常的生活啊，日常的现实世界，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属于自己的心灵世界。